因为抗议，北京已经拘多人，有刑拘，有这个行政拘留，有刑事拘留。这个是4月27号啊。谣传北京封城，五人被行政拘留。4月27日，北京市第317场新冠肺炎疫情防控工作新闻发布会召开。北京青年报记者在会上获悉，北京市公安局副局长、新闻发言人潘旭红表示，北京警方严厉打击各类涉疫违法犯罪。4月22日以来，共受理案件40起，目前已经刑事拘留4人，这个是要被检察院公诉的；行政拘留48人，这48人是不需要公诉的，这也是52个。潘旭红通报了2例编造、传播不实信息、制造谎言、引发恐慌情绪、干扰疫情防控工作的案例。张某某33岁，明知所谓北京封城是谣言的情况下，4月25日在微信群传播北京28号要封城的信息。嘿，大家注意啊，微信群里不能说这些话啊，扰乱公共秩序。王某48岁，传播北京封城等虚假信息，造成不良社会影响。目前上述2人均已被北京警方依法行政拘留，没有被检察院公诉啊。这个是4月份，其实在3月份已经开展过这个行动了。你看，6天就刑拘了55人啊。北京市公安局日前在全市范围开展严打外围卡口、逃避防疫检查、带道进京违法犯罪专项行动。3月20号以来，警方共查控逃避防疫检查进京223人，其中专项行动查控120人，55人被依法刑事拘留。这55个人要坐牢了，刑事拘留吗？65人被依法行政拘留，这里就120个人。北京警方发现，此类犯罪违法犯罪行为主要是为非法代驾进京、使用伪造、变造核酸检测证明及翻护栏、穿林地要道进京。好厉害吧？这2个数字好像不是一回事儿啊。这是这几天的啊，这个是上个月的，但肯定不是全部的数字了啊，全部的数字肯定还是要更多了。位于房山区的窦店公安检查站是京港澳高速车辆人员进京防疫检查的重要关口。房山公安局将警力前置，设置巡逻、防控定位、点位，开展蹲位、蹲守和全链条打击。3月24日，房山警方打掉一非法代驾进京团伙经查。2022年3月以来，该团伙窝住在房山区六里河地区附近的宾馆，以代驾进京为经济来源。其中，穆某35岁，负责在微信朋友圈发布代驾广告。联系到业务后呢，代驾司机宋某29岁、韩某36岁、孙某36岁等人到京港澳高速涿州服务区河北省内对接驾驶人和车辆。目前4名团伙成员已经被房山公安局依法刑事拘留啊，这个要公诉了，要坐牢的。3月21日，大兴公安分局查获陈某32岁等2名不符合进京政策、使用变造核酸证明违规进京人员，后经审查深挖，巡线抓获了涉嫌变造核酸检测报告的郑某，女，31岁。目前，该3人已经被大兴警方
警方依法刑事拘留，这个也要公诉啊。北京警方在此提示，有进返京需求的群众要严格遵守首都疫情防控相关的规定和具体要求，进返京需持48小时核酸阴性的证明，14日以内有一例及含一例本土新冠病毒感染所在县市区其旅居史仍严格限制进京，14日内有陆路边境口岸所在县市区其旅居史的人员非必须不准返京。北京警方将始终以零容忍的态度，效率很高，速度非常快。大家都赞叹啊，说这个速度，说这个哥们说的意思，说这个疫情，确诊了100个人，抓就抓了52个人，这个效率真的是感人，厉害，啊，所以大家进北京要小心，了不得呀，那是大北京啊。